上一辆丰田的一套词啊，你真的是你不急，你怎么你啊，我是我买票了吗？啊，那把枪抓的你看脏物，人赃并获，真的是，我就先走了啊。老板，嘿，又偷吃，我你管什么管？给钱，人赃俱获，嘿嘿。密码错误。密码错误。你别笑。哎，有啥？哎呀！别笑。啥？走啊！你别笑。亲爱的，我想买个翡翠项链戴的，人家说贵妇都戴那个，而且我要是戴一个翡翠项链跟你一起出门，你多有面子的嘛！多少钱啊？8000的。多少钱？最便宜的也有80的。那你别管了，我送你一个。这个推不推？绿不绿？那你为什么不跳？妈，这烤鸭也太好吃了。在这养老500多年了，来抽根黄的。那好吧。哎呀，嘴太小呀，你张大点，我给你塞进去啊。扔了。我是真的放不下你。啊、我真心放不下你啊！我的车只能坐5个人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干啥？洗个澡。你别笑。朱帅侠，我告诉你，能挂就挂，不能挂就离。离都离，谁怕谁？滚！离老杨头开的归谁了？孩子当然归我了。凭啥归你？凭啥归我？你以为是你的呀？你以为是你的呀？哎呦我的妈！